认可我的演技吗？不认可。明早我会退租。 说我演技不行，不让我演的吗？现在又来问我想不想拍？我想拍呀、啊，当然想拍。但是你不让我继续拍那我走就是了。你演技真的，我确实不认可。但是你有天分，肯用心，呈现出来的角色勉强能让观众入戏。我也可以在适当的时候教你一些表演技巧。所以，我同意你留下。 真的吗？谢谢穆老师。我给你留个作业，认真做。什么作业、啊？每天收工后，按照通告，把第二天要拍的戏全部都捋一遍，从你的角色去理解人物，剖析人物的内心世界。除了你对明华公主的理解，其他的角色你同样要揣摩。 然后写下来，落实到文字。我写完交给你。这功课不是给我做的，你不用交给我。它是帮助你更好的理解人物。我会好好完成的。 他们后面的气量可越来越重了啊！没问题，我的房间号是你告诉明威的。我怎么可能做这种事儿？不过同一个剧组又都是同事，知道房间号也很正常。我也不能时刻守着你。有你这样的经纪人吗？老实交代，昨天晚上几点回来的？干嘛查岗啊？怕你麻烦缠身。大家注意防范了、啊，三 依偎，薇快来！这里有好吃的小炒肉，我给你拿好了。好呀，坐，给你。这筷子，这是我给你准备的。 以后你就可以在这里跟我一起吃饭，还可以休息一下。谢谢。吃饭吧。嗯。吃这个。谢谢。你看看人家，都是一男一女吃饭，就我天天跟一男的吃饭，一点都不下饭。回头我送你一下老干妈。 肯定下凡。哎，你猜咱们这驸马爷会不会假戏真做、啊？关你什么事啊？是不关我事儿啊？但是关你事儿啊！我还以为你会不开心呢。你是知道的，工作的时候谈恋爱。 我从来不会做这么愚蠢的事。哎，这话可别说太满，容易打脸。哥<卡>，今天大家表现的都不错啊。 尤其是明威，进步非常大。谢谢导演，谢谢导演，辛苦了。嗯 老师，有问题吗？哦，我在看接下来要拍的戏。我认为有些时候还是节奏要到位，情绪要到位，然后抓住新的细节。 你真打算这么对明威啊？这能成吗？闭嘴！穆老师、夏老师，早安、啊。早安、啊。呃，你别搭理他，他琢磨戏的时候就这样。嗯。啊、哦！什么瓜毛病？明 这一场戏，你依然要展现出公主的娇憨，甚至是任性，但其实你的心里是在乎在乎的，所以情绪当中应该还有不满、委屈，当然还有不舍，明白吗？明白了，导演。林总，你这个角色，这个时候其实已经意识到自己动情了，所以你才会自请离京，没问题吧？行。 一会儿跟明威再对对戏，便于他理解。他今天是怎么了？什么情况？你得罪他了？我哪敢啊！ 男朋友来探班，前男友。我给你简单介绍一下啊，这个就是咱们这部戏的主场景，御花园。我们大量的戏呀、啊、都是在这儿拍的。说实话，我们当时为搭了这个景啊，查一下大量的那个年代的建筑及园林的资料。什哦、没什么。 这个程总啊，听说给咱们剧投了不少钱，有名的富二代，为了追女演员，就爱投资影视圈，让观众呢有一个免代的代入感。来，陈总这边请。你们认识？他刚刚是不是跟你笑了一下？ 不认识。像他这样的人，应该对所有年轻女演员都笑眯眯的吧？说的也是啊。明威，作为新人，你要特别的小心，千万别让人逮到花瓶。我知道，谢谢。微微，期待晚宴上见到你。 我被选为女主角，和你到底有没有关系？晚上见面告诉你。 下面马上要开席了，你真不去啊？我从不参加无意义的应酬，你知道的。下面那么多投资人撺的局，个个都是老油条。明明那么漂亮又单纯，的你真不担心他们会对明明下手？我为什么要担心？慢慢吃啊。 好，那我们先过去了、嗯。好，走吧。<行>好，您辛苦了。今年这个环境做好了不容易啊。哎，明小姐，你好<吧>、哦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<laughs> <有>这位就是女主角明小姐吧？果然是光彩夺目啊！<laughs> 明小姐真是天生丽质啊，不知日后。 能不能来签给我们公司啊？林薇，这么久没见了，你真是越来越漂亮。原来今天程总也来了，我当然要在了。呃，陈先生，呃，我们也去喝一杯吧。 走走走走走，<laughs> 那我先过去一下。哦、好。走走走，说吧，我进组到底和你有没有关系？咱们好不容易见一次，别着急，咱们先入席，进去再告诉你。走，走、啊。没哎穆<呀>老师、啊。 穆老师，你好，我是正华集团的程耀，咱们又见面了。你好，穆老师，您怎么来了？我不能来吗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、啊。穆老师，我听说您从来不爱参加这种场合，今天您能来，我们真是太高兴了。嗯，走吧，走吧。哦。 吃这个，别吃了，胖的都快接不了戏了。对了，我给你布置的作业，你今天做完了吗？嗯，要是还没有做，就赶紧回去吧。穆老师，那我们先走吧。 不好意思啊，各位，我还有事先走一步了。导演，我先走了。导演，对不起，我还要回去做作业。穆，老师，明威她好歹是个女生，你这么说她，未免也太不尊重人了吧？在我看来，对女生真正的尊重，是不要欺骗她们的感情。 骚扰他们的生活，你觉得呢？走吧。穆老师，谢谢你。女演员确实在某些场合，会遇到一些令人反感的人和事。 你要学会保护自己，懂得拒绝。好的，我会小心的。记得回去把明天要拍的戏都捋一遍，做好功课，别因为这种人影响到自己的状态。放心吧。薇薇，我在大堂等你。 你想知道的我都告诉你。哎，微微，直接回答我的问题。那个不急。微微，我想。我想告诉你，我真的很想你，微微。投资的事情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先别生气，我本来呢也没打算告诉你的。 我就是想借这个机会能够接近你，能挽回你，而且我也不想看到王莹莹在你面前趾高气昂的样子、啊。所以，我能拿到这个角色，是因为你的投资。啊，我投这部戏，我承认是有私心的，但是你的表现大家是有目共睹的，我的那个投资只是锦上添花罢了。 这件事情，我要好好想一想。我先走了。哎，明威，放开。考虑好之后，我会告诉你结果。没想到出来夜跑还能看到这么一场大戏，看来明威今天晚上要失眠了。